好，各位朋友，欢迎大家来到中原大地，世纪回眸。我是节目主持人，台湾大学政治系教授明居正。我们今天要跟各位探讨的题目呢，是和平演变后的中国与世界。大家没有听错，是和平演变之后的中国与世界。那么这个题目的设想呢，比较特别，我们先绕过来看一下。今天呢，在100多年之后，我们回头过去看看中国这100多年的发展。我们常常会很惋惜说中国呢落后了，所以我们会回头去责备说，你看看满清政权呢就是保守落后、固步自封，然后我们又会责怪像慈禧啦、荣禄啦或袁世凯这些人呢，说他们昧于时势、不知进步。但是我们得扪心自问，今天的中国在中国共产党领导之下，是不是正在重蹈覆辙？大家听到我的话呢，可能会把这两件事情慢慢连在一起了。我先提出一个现象：中国人到外国去的时候，中国人在跟外国人谈很多事情的见解的时候，常常发现一个现象，就是中国跟世界发展的方向呢，常常是格格不入的。这个现象呢，非常特别。所以呢，我要从这个角度来检视一下，那么和平演变呢，在我们今天看起来到底是什么意思？然后才会引申到我刚才一开头讲的和平演变之后的中国跟世界呢，又是一种什么样的相互关系？那么现在第一个部分，我想先来谈谈看，就是中国呢，或中国人呢，怎么跟世界怎么样去格格不入？我先谈一些现象。第一个现象，我过去在节目当中谈过，我说在大概80年代左右，大陆第一批留学生到海外，我们见到了新年见面的时候呢。我们台湾来的这个朋友呢，都跟大陆朋友讲说：“哎，恭喜发财。”大陆朋友一听啊，马上讲说：“怎么那么俗气？”那我说：“我们不说恭喜发财，难道我们在大年初一讲说抓革命促生产吗？”他一下就接不上来，啊，这是第一个现象。第二个现象，大家可能还记得，60年代、70年代，甚至到80年代的时候，大陆呢是非常非常封闭的，香港、台湾的电影也好，歌曲也好呢。都不准唱的，那外国影片了，外国歌曲那就更不用说了。当然，经过这么10-20年的改革开放之后，香港跟台湾这些电视啦，或者影片啦，或者歌曲呢，慢慢进到大陆内地，那么这地方现在放开来了，而外国的很多影片啦、歌曲什么也慢慢进来了。可是当年呢，把这些东西视为洪水猛兽的时候，如果真的有人在偷带什么东西进去，那也不是被人家觉得很奇怪吗？所以这是第二个格格不入的地方。第三个现象就是，跟这个中国人呢，在跟外国人或者跟外地人呢谈事情的时候，谈到这很多东西呢，他常常有感觉，就中国什么都好，啊，我们的饮食好，我们的文化好，哎，长城了不起，中国人得了金牌怎么怎么好，怎么怎么了不起，然后中国人发射了神五神六怎么好怎么了不起。我看过最夸张的一个例子，那个是在这个美国加拿大边境，不是一个这个尼加拉大瀑布吗？世界知名的这个观光胜景，那么每年呢，几百万人去看，那么游回呢去看了，看的时候呢，旁边一团呢是大陆来的这个游客，看完之后大家都在赞叹啊，这瀑布多大多了不起，哎，旁边那个大陆人说话了，他这什么了不起，这比咱们国内的贵州黄果树大瀑布差多了。我们讲的是一个风景名胜，他讲的是什么呢？他讲的是民族主义。所以这些事情呢，看起来非常奇怪，看起来是一种表面上的自大，我们这个好那个好，其实你往底下看呢，是一种深层的自卑，因为自卑呢折射出自大。那么再来第四个现象就是，这个批评中国呢，中国人自己可以批评中国，那怎么讲都可以，但是外国人不可以批评中国，外国人或是台湾人一批评中国呢，那就是那你是不爱国的，你数典忘祖。引申出去呢，不但中国不能批评，连中共都不能批评了。批评中共呢，那你就是反华，你跟帝国主义勾结。所有的事情呢，都跟外地呢都很不相同。好，第五个现象就是，那如果我们这些题目都不谈，那么谈谈什么呢？谈谈人权问题，谈谈自由问题，谈谈民主问题。现在这些题目呢，比较可以谈了。回到10年8年前呢，这东西也不能谈的。
但是如果说我真的在一个公开的场合啊，比较大声讲人权，那人家说你是拿帝国主义的这种人权观呢来压咱们中国，咱们中国呢国情不同，咱们不这么干的啊，这是第一种回应。第二种回应就是当我讲到民主的时候，那有人告诉我，那么咱们中国呢更加民主，那么西方搞那套呢是假民主，是资产阶级民主。那么如果讲到这个自由的话，那说西方呢只有阶级的自由，那些被压迫人是没有自由的。所以说来说去呢，中国好啊，这又是另外一个格格不入。那么再下一个就是，如果再讲下去呢，可能有些人呢就会更强烈的表达，他从肯定中国、谴责西方，然后否定西方呢，会一路走下去呢，他甚至会走到说我肯定集权，哎，就是咱们这样好，哎，中国人这样集权，共产党的集权，如果不这样集权的话呢，中国就会大乱了，是不是真是这样的？那等会儿我们再来研究。那么从歌颂集权呢，有些人呢，不是所有人，有些人甚至呢会走去肯定战争，去歌颂战争，那么有些人就走下去呢就肯定屠杀。比如说六四事件我们就讲过，那有人就讲说，哎，六四杀得对，杀得好，换了是我也要杀。那么这些话呢，在别人看起来，在一个正常社会里面看，觉得说不可思议，你们怎么会从民族主义强到最后呢，竟然走到说肯定集权、肯定暴政、肯定一党专政、肯定战争，甚至肯定屠杀呢？好了，大家如果说这样还不够的话呢，那我们还有一个特色，比如说美国呢在几年前，也就是2001年受到了这个恐怖主义的攻击，受到爆发了911事件。当然了，中国政府也都发了电报，打了电话去问问美国，然后说，哎，你被恐怖攻击，然后我们也觉得很遗憾什么等等。可是大家回想看看，当时在中国社会上面，在网络上对这个事情是怎么看的呢？一片叫好之声，觉得美国人应该该打，美国人活该，换的是我呢，我也要去打他，打得好，打得痛快。所以换句话说，中国人当时心态什么呢？是反美，极端的反美。反美反到什么地步呢？因为要反美，所以进而肯定国际恐怖主义。我把这些东西上一路讲下来，大家可以明白，这种现象呢，在中国社会上面绝不少见。事实上呢，它是一个相当普遍的现象。很多人说，哎，这个是不是大陆现在时下一代的愤怒青年或者愤青的一些心态表现？还不完全是。很多人不是青年，很多人也不那么愤怒，可他居然接受这种价值观。各位再仔细看看，当时在911事件之后，肯定美国被攻击的是些什么人呢？像北韩啦、古巴啦、伊朗啊、伊拉克这些国际上公认比较落后、比较集权的，然后不在人类发展潮流的社会上的一些国家。而中国呢，很不幸跟这些人的看法差不多。所以总结起来，我们可以看到，那么我们讲了说呢，中国人的这价值观或中国人看法跟国际社会呢有点格格不入，表现在这么多方面上面，但它背后的推动力量是什么呢？我仔细观察一下，大概两个。第一个是高度的民族主义啊，非常强硬的，然后非常高调的民族主义，然后集中又表现在反对美国、反对日本、然后反对台独等上面，这是第一个特征。第二个特征呢是高度的政治化，把所有的问题呢不是摆在他自己的价值上看，都把它联系在政治上面，而且这个政治的标准呢也不是国际上比较进步的标准，不是民主的标准，不是人权的标准，这个标准反倒是比较独裁、比较集权、比较共产党一党专政的标准。简单说，这个标准呢是符合中共的标准。所以两个特色，一个是高度的民族主义，一个是高度的政治化。好，那么现在我们第一阶段呢先谈到这里，休息一会儿呢，等会儿回来看看第二个部分。好，各位朋友，欢迎大家回到中原大地世纪回眸的现场。那么我们接着谈谈呢，我们刚才前面谈到说，中国人跟中国呢跟世界去这个互动的时候，发现呢会常常格格不入。那么刚才我们描绘的现象，现在我们再往前推进一步，我们来问问导致这种格格不入的原因是什么。其实这种格格不入呢不是从现在开始，
大家稍微回想一下呢，从满清末年开始呢，中国跟西方社会呢就开始格格不入了。我们前面不是提到像慈禧啦或荣禄啦袁世凯这些人吗？他们那一代人呢跟西方的格格不入呢，很大程度呢是固步自封。但是为什么过了100多年，当中共统治中国半个多世纪之后，我们发现中国跟西方社会又开始固步自封了呢？很简单，走错路，走错了路子。也就是中共今天所走的这条道路，共产主义的道路或社会主义的道路，它背后的价值观跟现在主流社会跟国际的主要潮流这个社会呢，它的价值观呢是相违背的，是格格不入的。那么其实马克思有些观察呢还不完全错，那么有一点观察我觉得是蛮妥当的，就是任何一套价值观呢有它的下层建筑，也就是底下是种什么样的经济结构，什么样的那种这个生产的方式，那么上面呢会带来一种什么样的一种社会结构乃至政治的结构跟文化的价值观等等。那我们就来看看这个问题。我们在前两集呢谈这个和平演变的时候呢，曾经谈过社会会变迁。事实上呢，这个在中共的这个意识形态体系当中是认为社会会变迁的。我们回溯到这个马克思啦、恩格斯啦、列宁或斯大林呢，他们都强调说人类社会会发展呢什么等等。我们也提过，大陆出来的朋友呢一听我讲到这里就明白了，马恩列史一路是说，哎，人类社会发展呢基本上是五个阶段，也就是原始共产社会阶段、奴隶社会阶段、封建式主义社会阶段、资本主义社会阶段，然后社会主义社会阶段，或叫共产主义社会阶段。